吓跑了，这下就真的是跑了，这下这个飞机会跑掉。现在天快黑了啊，直接这是2个老兵，你知道，这个是个老兵，速度相当快。我刚才助理说这个跟不上他，你们等一下看他能不能跟得上他。我助理肤浅呐，今天让他们2个开始同时飞一下，你看跟得住跟不住啊？嘎嘣了，这下嘎嘣了，飞机确实没力，这下真的是小助理说的对，我助理肤浅啊！哇，给力不给力啊？今天你没得睡了，没得睡了，今天晚上是不下来了，打死也不下来。哎，跑了，来了，跑了！这里！这天看着这下真的是跑了，彻底的跑了，这下子找吧。下来，过来，不能跟这个鸟打，他怕他打他，他打死也不去。今天晚上都不会下来，你就这里看着鸟啊。好，你来干嘛？我想任性，我就任性；想倔强，我也能倔强。看你们谁能把我怎么样？他怕这个鸟打他，咬他，所以要把这个鸟带走。吓跑了，这下真的是跑了，这下这个飞机会跑掉。糟糕了，会跑掉，你还看我啊？跑了已经是。